时那个让你一见钟情的人，他现在过得怎么样？还在你身边吗？他是不是也有一个像我一样貌美如花的女朋友？太够了吗？我貌美如花的女朋友真好，年少的心动就在身边。Hello， 我们今天搬新家啦，期不期待我们以后的生活？就像逝去的每一个夏天，消失在记忆和未来的边缘，紧张又充满期待。苏太太，回头之间，你一直都在。他们也在。那个夏天，好像就这样被定格下来，无限循环。那首我们单曲循环的歌，播放着成倍增加的喜欢。在充满变数的青春里，都是充满回忆的画面，也都是被笑容占据的片段。这个炽热的夏天，对于我来说，有你才有了意义。准备好了吗？我们还是那时的我们，我们的爱情永远热烈，友情也始终没有尽头。当我飞奔向你，有你还有他们。谁最大？